乖乖乖，我们打完了。好，哭出来，哭出来，哭出来。好，抱起来就好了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看看是不是抱起来就好了，抱起来。哭到流眼泪。流眼泪呀，坏呀，好可怜。他脸就哭到那个这样看下去。眼睛张不开游泳的嘞。你要不要坐起来给妈咪看？哇，厉害呀！我已经坐起来啦，是不是？
很厉害哦，虞金星好厉害哦。他都生气不拿，想说我一直拿不到。我给他拿到了。哈哈哈哈哈！